来，这是我们隔壁大哥的车，一台4.5代 RAV4。然后呢，他今天跟我说，他昨天上去山上，他们家有田，在务农就对了。然后他开着开着，发现他车子一直有个异音。然后他去他们附近的维修厂，人家跟他说，你车子刹车有问题。你看他这个都是跑山上的，我就跟他说刹车有问题。需要做更换，估了刹车盘啊、卡钳啊，什么有的没的。但是他想说他要来给我看，比较信任这样。结果呢，当然，就是这个在拖地板，一直听到咔，是一个树枝。嘿嘿，嘿嘿，解决。